亚琼这拍球在往前抓的速度很快，发一个后场球。好球啊！郑思维推向沈轩瑶直线的辉煌。世锦赛夺冠啊，最终的这个年终总决赛也。这样的话，郑思维和黄雅琼是直落3局。平高球过渡，杀一拍直线，打多拍。 好球！哎呦，这球，这是一个小机会球。两位选手形成了多拍。 最后王芷怡放网，陈雨菲。接杀直接分了一个直线空当，这样的话11比3，球场上的创造力。着急啊！第2局比赛结束。陈金晨先收掉一拍。 劈掉对角线，平高球过渡，你看这个节奏一旦慢下来之下啊，陈金晨和贾一凡和对手去形成了多拍，